今天要来钓鱼了。然后我们今天用的是沃顶的王者神剑2 3.6米的杆 4.5H。我们选一只体前量大一点，这两只其中一只好看。这是32，选一只船长的这个 C32，体前量2.0。现在我们调的是5目，可以开始钓了。前面先抽它这几竿，打波。哦，这就来了。可以跟我一起打龟吗？这是见面礼，我们再接再厉。已经碰到鱼了，说明鱼已经过来了。刚才抛了2竿就碰到鱼了，比之前有进步。它来得很快嘛，现在。频率搞起来，在这里我就不敢打满竿，我碰到那个线，沉住气，沉住气，顶起来了，我天，有信号，有交流，把它捏的实一点，不容易被小鱼撞散。听说底下小鱼很多呢，巨大，会不会上得太大？算了，没关系，前面几竿就当喂鱼打窝了。去哪里了呢？没动静，可以开始捏小一点了。有交流了。顶起来了耶！呵，来了，终于来了。终于，看我们的第一条鱼，今天的第一尾，有你。这次终于抓到这种顶起来的信号了，再接再厉。哇，我又明显的感觉到自己抛竿的进步了，我已经可以控制力度，指哪打哪了。真的好舒服，凉凉的。又来，连竿，爽到了，开始爽起来了。哎呦，哎呦，我看看我的线去哪里了。不要这么凶残。干什么？你像个超型一点点的。你看我们钓了5分钟，就连竿上了第2尾。我发现了上鱼的小诀窍，下饵要小小的。看看我们能不能3连竿。太久没有信号了，突然来点动静真的会很激动。都没有信号，一点交流都没有，真的是。钓这种鱼就想打瞌睡，连续2次都这样了，这也太久了吧？钓的花都谢了，为什么不开口呢？怎么都不开口啊！现在他们不吃午饭的。哇，终于来了！
没谢，差一点谢。呀，我发现超网太长，用着费劲儿。哎呦，终于来了！捧场王，不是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马上放下去，等一下。那怎么办？穿过他的皮肤了！哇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你看，钩子都不在他身上，但是现在，啊，你真的是，够吗？来选在肉上，够吧你，跟超神似的。今天以这种方式换线了。得3位，换一组线。我们这个线快用完了哟，其实不知道什么最适合，也不知道什么最好用，主要是习惯这个短的，好难。哟，我的杆子都要远航了，差点没注意到。一拉，我现在最溜的就是换直线了。我的钩每天钓到最多的不是鱼，是我自己。感觉每天被自己钩子勾800回，这能不能报工伤？真的很伤心。捏实一点，突然下去了嗓，捏的可瓷实了，到水里肯定不容易散，点动静都没有，钓的都想睡着去。今天是喂鱼纯享版。哦，来了吗？来呀，还挺大的，也看起来。呀，这超网真服，我觉得狗万不要玩。这个超网好重，拎不起来呀，还挺大的这个。这样，对，这样，继续动。哎，我怎么像残疾一样？我服了。我服了。连杆。呀，挡伞只会影响我超鱼的速度。呀，好什么？这个超网，够耶，红尾巴耶，来，劲儿好大哦，当当，卡住。对，我们钓了5条，跑了1条，收工吧。